国会改革法几乎全被大法官判违宪，当初查弊案的关键条文禁止官员隐匿资料和说谎，全被大法官蔡忠祯等人判定违宪，离谱的程度就连其他英系的几位大法官都提不同意见。难道我国成了全世界第一个由大法官认证的关于有隐匿说谎特权？从今而后，官员不说谎就是失职啊，大法官帮你开了一条大红毯啊，欢迎上来说谎啊，一说谎免责啊，说谎没事啊，怎么会有这种党啊？你要泯灭自己从小到大是非价值判断到什么程度？过大的对于立法权的一个线索。民进党事先案又过关，绿委排专案邀请挺绿的政院辩护律师来助阵，还想修理立法院秘书长周万来。你是认为违宪？我不认为。所以有没有瑕疵？我个人认为没有瑕疵。好，请你记住你刚刚讲的话。我刚才讲过，我没有问你，找你来就是来示威的，被民进党拿来当做耀武扬威的人头。不管是公听会跟专报，钟嘉宾有一根毛的公正性，你都会找不同意见两方来啦。你为什么不找？是心虚嘛？例如美国藐视国会罪，至少可以罚$10,000，再判刑一年。在英、德、法等国也有相关的惩处，为何偏偏到了台湾，大法官们却可以保障官员的说谎隐匿特权？你说这荒唐不荒唐？公开说谎，甚至于羞辱国会议员，通通没关系，立法院就废掉了，通通不要干了。不能够调资料，我怎么审你的预算呢？他们实际的大法官会议解释就是在架空国会。如果今天像大法官会议这样的解释，立法院可以关门啦，还能做什么？大法官甘愿作践自己，做执政者的东厂，变成执政者的来咬国会。当时为大法官可以践踏民意，实质废除死刑，如今连官员在国会说谎权都破天荒给予保障。国民党团严厉增修宪法法庭修正案，不再让少数的大法官架空立院。记者杨杰、王志恒台北采访报道。谢谢。